定位15万级，年轻的外观，轴距2.82米，标配天神剑系高阶支架，前后独立悬架，后驱7.5秒破百，甚至在它身上你还能找到冰箱彩电大沙发。这样的车说它是年轻人一步到位的选择，我觉得应该没有什么人会反对吧？今天的主角就是它，比亚迪全新中级纯电轿车秦 L EV。作为比亚迪 E 平台 3.0 架构的全新车型这台车第一印象就是年轻。虽然前脸还是家族式的设计，但是从细节方面看呢，都明显的是更加潮流、更加年轻的。首先，这个贯穿式的装饰条它放在了灯组的下方，而且呢，贯穿式的灯带呢，相比以往而言，它的高级感以及细腻感呢，我觉得也是有很大提升的。那它灯组的面积呢，明显是缩小了，但是三角形开眼角的设计看起来运动感一点都不低，而且呢，它下面呢还有一个通风槽，这可是真真实实的通风槽。比亚迪一向如此，从来没有在这个设置呢给我们偷工减料，而且下面还有一个大尺寸的一个梯形的进气格栅，给我们这台纯电车型带来了更好的通风效果。另外还有一点就是这个下前唇平直的设计呢，看起来也是增添了很多的运动感。秦 L EV 定位中级车，它的车长呢只有4.72米，但是轴距呢却来到2.82米，可以说是非常夸张的一个比例。而且它的车高也不高，只有1495毫米，整体看下来呢，轿跑感是非常强烈的。还有一点就是这台车采用了非常多亮黑色的一些装饰，给我们营造出更年轻化、更运动化的设计。例如这些后视镜摄像头的位置以及后面的鲨鱼鳍，以及车窗的周围等等，大量的黑色配色呢，让它看起来真的很有高级范。那车轮方面呢，现在这台车配备的是18寸的轮毂，而且呢双色的配色，中间这一点三角形设计呢，我觉得是一个加分项，因为它跑起来的时候，整个视觉感受是非常好看的。那往后面看呢，我们还可以看到大量的摄像头模组的设置在车身这一块，配合它前面这个3部摄像头呢，天神剑系522V 的架构依然是在这台车身上标配的。那往后面看呢，整个车门呢依然是非常标准的分体式的腰线，然后下面呢还有一个亮黑色的装饰条，让它看起来不会显得太过臃肿、太过拖沓。从颜值方面看呢，我觉得这台车真的是拿捏得很到位。再往后面看呢，整个车顶的流线设计的也是非常的流畅，过渡的恰到好处。上面看呢有一些轿跑的范，但是来到尾部呢，却有一点点猎装车的感觉。在颜值设计这一块，这台车真的是集大家之所长。来到尾部呢，明显的发现这台车就是长车头短车尾的设计了。整个尾部呢非常的敦实，非常的饱满，而且这个贯穿式的灯带点亮的时候非常有辨识度。两边刹车灯组呢层次感也非常的好。那打开这个尾门，我们还可以发现它整个开口面积呢其实也是比较大的，很多大的行李呢都可以随便往里面放。而且拉开这个门板，下面呢还有一个储物格。不过这台车的亮点不仅于此，我们打开前机盖，前面呢还有一个65升的储物箱。这你受得了吗？秦 L EV 还搭载了现在非常流行的半隐藏式门把手首先使用起来非常方便，第二个就是冬天呢，大家也不用担心北方会把它冻得结冰。那还有一点就是打开这个车门，我们会发现这台车居然用了一体式成型的车门，并不是焊接的车门，兄弟们，比亚迪的用料再一次刷新了我对它的印象了。来到车里面呢，第一感觉就是这台车的配色以及用料呢都是非常温馨的家用氛围梯形的中控台布局呢，整体看起来也非常顺眼，空间感很不错。视觉的中心呢依然是这个15.6英寸的中控大屏。首先呢，它的窄边框设计呢非常的时髦，而且呢整体的流畅度以及清晰度也很不错现在呢它也是支持3D 控车的，我们直接可以点这台车上面的一些点来控制车窗或者天窗，这些功能都是没有问题的。D-Link 的系统呢在它身上依然是表现得非常的出色，而且现在这台车我用下来呢，发现它的语音系统呢也是变得更加人性化了，不但响应的速度更快，而且呢整个语调也是更像一个真人。你好，小迪。什么事？打开空调，设置为21度3档风。搞定了，温度调到21度了，前排空调风量已调到3档。其他方面呢，这台车依然配备了8.8英寸的液晶仪表，甚至前面还有一个比较大的 HUD 抬头显示，整体给我的感觉有点像豪车的味道，兄弟们。而且作为一台后驱驾驶者之车，它现在的方向盘呢也是支持上下左右4个角度的调节的，这样的车才是给人开的车，对不对？那还有一点就是它的座椅呢，上下调节的幅度也非常大，我们可以在这里找到一个非常低的坐姿。
实现一个非常好的驾驶动作。再往下看呢，我们还可以发现这里有个50瓦的手机无线快充，还有一些实体按键。冰箱这个配置呢，在比亚迪的车型身上呢，现在也是不断的普及了。这台车同样有一个车载冰箱，容积呢是4.5升，重点是它的开关非常的精致，按压一下就可以切换它的制冷或者制热，旋钮一下就可以控制温度，非常的好用。来到后排，我身高1.7米，前面呢是我刚刚的正常坐姿。那现在腿部空间呢大概是3拳左右，头部空间呢还有1拳2指左右。那整体坐下来，我觉得宽裕感是非常不错的。同时呢，这台车作为一台纯电后驱车，它并没有燃油车那种传动轴啊，所以中间这一个地台呢依然是全平的。而且呢，我43码的脚放在中间也是完全放得下的，兄弟们，这一点呢，我觉得对家用而言真的是值得点赞的。那细节方面呢，这台车依然有一个非常大的全景天幕。然后车门的用料呢，我觉得也是非常不错的，它采用了大面积的这种软性材质包裹，相比一些其他的10多万级的车型来说，我觉得这一块呢给我的感受是非常不错的。那座椅方面呢，现在坐下来整个人体工学呢，我觉得是做得很不错，而且柔软程度呢表现得也非常的舒服。这两边的座椅呢都是带打孔的，靠背也是有打孔的皮质，用料这一块比亚迪真的是进步太大了。那在结构方面呢，这台车依然是支持4:6比例放倒后排座椅的，在空间的利用方面呢，也是有一定的可塑性。前备箱的空间越大，越能说明这台车的3电系统集成度越高。对同价位的其他车型来说，这个亮点呢绝对是领先的。那在动力方面呢，这台车搭载的是后置电机，功率160千瓦，扭矩呢是330牛米，0-100加速只要7.5秒。重点是这台车它是一个后驱的布局，前后独立悬架呢，前面的悬架还加强了是双球头的麦弗逊悬架，然后后面呢是5连杆的悬架。用料方面真的是全部都给大家拉满了。除了颜值、空间、自驾还有豪华配置很给力之外，这台车在看不见的地方，例如软件的好用程度啊、装配工艺啊、用料等等，都是经得起大家拿放大镜来推敲的。那这台车呢，我觉得不管是对男用户还是女用户而言，都是可以做到一步到位的。那未来呢，我们也将拿这台车来试驾一下，看一下它的动态表现有哪些惊喜。本期视频就到这里，我们下期再见，拜拜。